各位绿色和平的听众朋友大家晚安又搁来到咱有影上大声，即个拜六由小弟李永元甲大家服务的一个时间咱是 FM 97.3，嘉义是嘉义之音91.3，高雄民生电台89.7，搁28网络电台拢爱全国来联播请大家来指教。当然半暝咱新婚姻之声89.3伫婚姻嘉义彰化地区也有来即个来放送。当然半暝即个半暝0点啦就半暝甲明仔载1点呢，咱绿色和平97.3和花莲希望之声90.5嘉义之音拢有过来放送一届今仔日即个当然啦，上大消息也是昨昏即个欧洲葡萄牙几个国家发生即个债信的危机致使着规个股市会使讲大落324点，但是今仔日四大基金已经有入去一定的护盘啦所以台湾的股市算在今仔日算稳落来但这实在是一个真大的金融的事故最近这1、2年一直有这款的情形，所以股市有起有落大家咧股市进出，这当然都要注意到这方面的风险这方面的风险另外在安尼一个要过年了要过年了这个金融危机也好也是种种的这个失业的问题讲坦白，这个年无一定遐好过无一定遐过，所以就大家爱互相来一个鼓舞互相来鼓舞在这个时阵，咱创世基金会非常甘心的这个咱这个社运团体社会福利机构伊来办着买艺买艺偌济吨呢？一般咱咧看公司行号即个大的电子业即个公司咧办的买艺当然我拢袂说伫迄个所在伫遐抽奖当时也是真闹热但是今仔日即个创世基金会办这买艺较特别千几道会使讲千几道我是感觉即个特别的一个温馨的一个代志大家报告当然其他即个公民投票即个已经行政院有关即个总选会有关即个规个对即个已经审查完毕第一个阶段联署的这个户籍的资料已经拢会使讲查证清楚表示讲这完全已经完成这个第一阶段的手续那么这个中选会已经通知消费者基金会消基会的董事长谢天仁先生，伫10天内底甲中选会来领表会使来进行第二阶段的联署第二阶段联署这部分连面我来教大家做一个说明做一个较详细说明，这应该是一个重大的工作重大工作。当然今仔日暗报也有报道讲，行政院长吴院长呢去总统府针对这个产业创新条例内底希望重视着就业的这个代志这是咱一直咧呼吁希望讲产业创新条例不应该是干互这个大企业来继续换汤不换药。古早的产业升级条例已经补助几千亿安尼敢着阁一直拢安尼来做几千亿这个会使讲是一种财富平均是来讲，并无讲真公平的工课啦所以伫遮我踮咪咱大家会使来探讨，第一项呢，我是感觉今仔日上届温暖的工课，甲大家做一个报告就是这个创世基金会这个买艺最近咱大家每一个公司行号拢咧买艺
社团嘛咧买个，啊，小弟也参加真侪买个，我相信听众朋友，咱也或多或少吼，侪少少，拢有去参加即个买个吼。但是即个由即个华山仁安，啊，搁含创世华山仁安三个基金会，今仔日伫咱全国全台湾11个所在啊，拢总有1500桌，招待着会使讲伫独居的老人，伫社会较无气力的人，较散食的人，啊，搁咱借用就是伫街头吼，会使讲较无厝的吼，无厝的吼，就是住咧街仔路，住咧车头边啊，会遮人，拢总有1500桌，这是何等的爱心啊！啊，我看到安尼一个消息吼，当然每年拢有啦吼，但是每一届看到这吼，拢也是非常的感动吼，非常的感恩，感觉就是这社会有遮侪有爱心的人吼，伊差不多拢总爱偌济成本嘞，拢总爱差不多1800万，1800万吼，就讲伊每一个人拢分一个500块红包吼，啊一桌啊，佫5000块啊，差不多有10项菜。大家食一个烧肉的，一桌才10个人吼，啊加上遮个行政费用吼，伊即个创世基金会特别讲，今仔日吼，当然为着要办迄个1500桌，你遮个即个交通的安排啦，人员的接送吼，人员的接送，包括咧我所在，包括咧昆林县，即个老人福利保护基金会，嘛是。按来分做山线、海线吼，来办即个独居的老大人的自餐吼，一个自餐。规模虽然是较细，但是嘛动员真侪志工义工来即个咱老大人的大个谷仓头，用车辆甲载来，大家我着坐做伙，因为大家做伙来食，迄个感觉无共款，吼，迄个温暖无共款，吼。啊，所以讲今仔日对。台南的西拉雅国家公园啊，嘛有11个替代役男，共半暝坐夜车，驶下去台北，即个上山的松山烟厂即个所在。啊，当然咧台北是有1200桌吼，啊全台湾加起来是1500桌。啊，照报纸咧讲吼，照即个联合晚报咧讲是创下了吼最悬的人数的一个。一个记录吼，一个记录。即个中间啊，有一个工程师讲叫姓陈的老板，去年讲捐80万，今年虽然景气无好，伊特别搁加码捐100万，吼，捐100万。我但是照创世基金会来说明吼，伊讲大部分拢是1000块左右的小额捐款，吼，1000块安尼累积，吼，几万人来捐啊。哦，安尼1800万，啊，就来累积，吼，啊，所以涓滴细流啦，吼，啊，嘛会使造成一个真大的一个贡献，吼，是来讲，即款的温暖的代志，咱的社会啊，尤其个即款的年尾，热要过年的时阵，吼，又搁小可凉冷，尤其今仔日天气搁特别乌阴。所以，安尼一个时阵，创世基金会吼，安来办安尼一个真温暖的工课吼，咱伫即个所在表示感谢。我相信咱所有听众朋友啊，也拢愿意来甲因拍一个抱仔吼，甲拍一个吼。啊，当然，那亲像讲较特别的，包括安尼一个老大人吼，伊有来失业吼，带着囡仔，讲安尼带6个囡仔。做伙来即个所在来自餐，普通时拢是靠因为失业嘛，靠即个社会局的救助，当然钱就无济，囡仔嘛无可能有红包，吼，所以遮咱再度呼吁，吼，咱遮个社会较有法度的人，在即个过年的时阵，吼，甲即个爱心发挥出来，吼，厝边头尾，尤其厝边头尾，吼，大家装头装尾安尼行过去。那我感觉这好电影真久，人拢无出来，梦小可较哭者，吼，来看卖者，恁长，
碰是真无用吼。但里长有当个几百户，要每一户拢行到透，行到真用，无一定法度吼。上好是咱厝边头尾家己大家吼，当作吼咱每一个拢是里长，拢是村长吼，拢是有即个对即个爱心。